有不少民众在今晚发现了 FB 以及 IG 的讯息发送时出现了错误。根据监控网站的资料显示， FB 以及 FB Messenger 还有 IG 的错误回报是不断的攀升，灾情在全球各地都有出现。不过实际测试发现，并不是每一位用户都有遇到，而对此脸书官方是暂时没有说明，就是刚刚收到的最新消息。